治牛马六处水谷益力诸病方治马热。嗓黑汗鼻有脓，有脓，水草不进方，黄瓜蒌根、贝母、桔梗、小青、栀子仁、吴兰、款冬花、大黄、白藓皮、黄芩、郁金各二大两，黄柏、马牙硝各四大两，捣、筛、换相当及常药膳，重者药三大两，地黄半斤，豉二合，蔓荆油四合，合斋前膳，至晚四，大效。马远行到些处，良久，与空草熟刷，刷罢饮，饮尽，当死。困时与料痹病，及水谷，六处疮交加，以面交锋之，即落。马及黄黑汗，右胳取上断气，取陈酒削爪头，水自之，灌口，如不定，用大黄、当归各一两，盐半升，以水三升，煎取半升，分两度灌口，如不定，破尾尖，血出，即止，立效。马起卧，抛转即长结，此方病主之，细心，防风，芍药各一两，以盐一升，水五升，煮取二升半，分为二度，灌后，灌前，用芒硝、郁金、含水石、大青各一两，水五升，煮取二升半，以酒、油各半升，合搅，分二度，灌口中。马结骨胀，取四十九，根阳提烧之，运骨上，冷易之。如无阳提，杨柳枝指粗者，治运之，不论数，一马以饮五二十，丸芍饮之，淡盐法，盐虚甘，天虚晴。七日，大马一旦一升，小马半升，用长柄勺子深纳烟中，令下肥而强水草也。至马后冷，豉、葱、姜各一两，水五升，煮取半升，合酒，灌之，即菜。重嗓十年者，降清如胆者半合，分两度灌鼻，每灌一两日将息，不得多，多即损马也。重嗓重者，停栗子一合，熬令紫色，捣如泥，桑根白皮一大握，大枣二十枚，薄水二升，主要取一升，去籽，入停栗捣，令调匀，试寒温，灌口中，隔一日又灌，重者不过在踹。重嗓马鼻，莫出两种起者，不可治也。驴马抛转欲死，捣蒜，纳小便孔中，深五寸，立踹，又用小儿屎和水灌口，立踹，右方，骑马走上，用木腹下来去擦，以手纳大孔，探却粪，大笑，探法剪却指甲，以油涂手，孔损破马肠，挤疮，以黄丹敷之，避风，利踹，戒，以大豆熬胶，和生油马捣，敷，醋，干，净洗，沐浴以霜后储液，细末，一日两度，管吹眼中，即踹，马驱蹄，槽下立处，掘一尺，埋鸡子许大圆石子，令长立上，一两日，永踹，但大麻子，尽则一生，四肢，至，即毛胶，大笑，戒，以出根末和油麻涂，先以皂荚或米干净洗之，洗了涂，令中间空少许，放虫出下的，多涂孔疮大，密疗戒，以巴豆、蜜粉、盐油麻涂定，洗之，涂数日后，堪更咽。